这是我家餐桌上一年四季出镜最多的素菜，好吃又营养。首先番茄切小块，水开下白玉菇和木耳，焯烫30秒捞出，油热3个鸡蛋炒熟盛出备用，留底油葱蒜爆香，放番茄炒出汁，倒入白玉菇跟木耳，加生抽、蚝油、盐、白糖，再加入鸡蛋、葱段，翻炒均匀即可。